基隆17号凌晨，经传一名工人遭到货柜夹击身亡。根据了解，当时朱姓工人正忙着固定货柜，但是海上风浪太大，扯断了甲板上的固定基座，货柜瞬间腾空晃动，直接砸中了朱姓工人。家属悲痛招魂，要朱姓工人赶紧回家，怎么也没想到家人进行固定货柜工作，竟然意外身亡。原来当时岸上人员正要操作桥式起重机，要将货柜吊挂至甲板，再由朱姓男子固定货柜。但当天风浪实在太大，造成货柜剧烈晃动，将甲板上的货柜固定基座扯断，货柜瞬间飞向朱姓男子，当场将他撞死。而死者同事更透露，货柜晃动的生死瞬间，竟然不是头一遭。刚才你讲你也把整个转正的，我当初呢距离看到，一晃动时边有海啊。好，你在跳了，这跳了啊。员工讲述当时恐怖经历，依然心有余悸。实际重回事发现场，还可以看见甲板的固定基座不止整个断裂，甚至还全都生锈。现场其他员工更加码爆料，其实就是公司为了节省成本，缩减必要人力，才会导致意外发生。就是因为没有人，他算比较资深，没有人的话，那就上去。公司严重人手不足，这是最大的原因。人力严重不足，加上安全检查不确实，整项工程漏洞百出。现在检察官也将相关人员全都起诉，要还给家属及朱姓死者一个公道。记者朱丁荣、吴俊伟、尤涛基隆采访报道。